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廉政檔案。喺過去嘅節目入面，我哋曾經提到多宗涉及賄賂嘅案件。任何人向公務人員提供利益，意圖令佢喺工作上做或者唔做某啲行為，就有可能會觸犯行賄罪。若然只係向行賄嘅對象提出賄賂嘅意圖，實際上未有任何嘅利益交收，咁又算唔算犯罪呢？2020年，廉政公署接獲一個公共部門舉報，指該局人員喺早前執行某專業課程監考期間，有學員向佢提出支付澳門元2000蚊，以便通過考核。經過廉署調查，證實呢名學員因為擔心無法通過相關嘅專業課程考核，而向局方監考人員承諾給予金錢，意圖等監考人員協助佢通過考核，從而取得相關嘅專業證照。面對呢個賄賂承諾，監考人員當場拒絕。雖然呢名學員因為被監考人員拒絕而未有實際給付賄款，然而根據刑法典嘅規定，只要係承諾向公務人員提供利益，意圖令佢喺工作上作出或者唔作出某啲行為，無論最終有冇實質嘅利益交收，都已經會構成行賄罪。最終，法院裁定呢名學員行賄罪罪成，判處7個月徒刑，緩刑1年6個月。所以，無論做任何事，都應該要循正途、守法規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